我跟顾南都绝对是真。在他出现的那一瞬间，我感觉我完了。I love you. 也许这就是爱情。Because you understand it. 这么老套的求婚你都答应了？我爸受过周建勋父亲的恩惠，还托我照顾他的后半生，完成他的遗愿，简直是天生一对。你愿意跟我结婚吗？真的要跟那男的结婚？以后在外人面前，我们就是未婚夫妻。知道。从今天起，不许和异性单独相处。你跟顾南舟在一起，真的开心吗？南舟，南舟，叫的可真够亲密。他更需要一个能帮得上他的人。你轻点。你就不要无理取闹了，好不好？你要是觉得我无理取闹，就算我无理取闹吧。你，我不想再为你难过了，也不想让你再为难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你的，可能是想让你一直待在我身边的时候。那你到底喜不喜欢他？可能是看到你就很开心的时候，喜欢。如果能回到过去，让我心动的时候，我再也不会藏着。我从来不愿意输给任何人，但我愿意输给你，周建清。我爱你。我没喝醉，我说我喜欢你。